郑小龙的藏海戏林为何都克肖战，内娱难得统一意见，仰天大笑，肖战在内娱可算是个独特存在，黑多粉更多，无论他干什么或什么也没干，内娱都有人为他搅风搅雨，腥风血雨体质也是无奈了，怪只怪一暴击顶流，一脚干翻所有人，没有一个慢红的过程，且长盛不衰，到如今15年可以说创造了内娱的神话，这怎能不让某些人疯狂绝望，也让业内收拾起轻视流量之心，刮目相看。近日郑小龙执导的《藏海戏林》爆出重磅消息，该剧已在横店开始制景，标着剧名的车辆、剧组伴着人员相关的剧都有该剧，足见这部风闻已久的剧是真的开始动工了，消息一出全网沸腾，毕竟郑小龙导演这块金字招牌可是明晃晃响当当，他的作品如《北京人在纽约》《金婚》《甄嬛传》《红高粱》《芈月传》等全是大爆剧，捧红了很多人，而且是大红大紫，成为一线演员，所以谁能出演郑导的戏，那是宛如中了大奖的节奏，不过大导演也意味着高要求，不是谁都能奢望的，这里暂且不说导演，只说内娱饭圈这次特别有意思，无论粉黑还是百家都克肖战，当然黑是不乐意肖战出演的，但让他喊出一个能服众的名字他也喊不出来，只好无奈闭嘴，百家当然各有心中所爱，但若喊别家的名字却也几乎一致认为的是肖战，不得不说肖战经过了这些年的打拼，要作品有作品，要成绩有成绩，专治各种不服，你或许不喜欢他，但你无法不认可他的实力，所以当郑小龙导演的《藏海戏林》爆出开拍消息，全网出现了众口一词的奇景，那就是肖战主演，对女主还尚有些怀疑，但男主简直就没有二选，不得不说肖战霸气征服人心，这是饭圈，我们再说业内，虽然我没有办法取得一手资料，但一些现象还是能看出些端倪的，不知从几何起，曾经疯狂叫嚣的某著名编剧等人再难见到与肖战相关的言论，是什么原因让这些人消声了呢？或许就是 PUA 饭圈可以，却还是不能 PUA 业内是吧，因为比他们强百倍的真正业内认可了肖战的实力，他们如果再叫嚣那还想不想在圈内混了，不得不说肖战以强横的实力让非议销声匿迹，这就是行胜于言，真正的强者所为，着实让人佩服，那么业内高层又是何时认可了肖战呢？这就不得不说话剧《如梦之梦》了，3年72场演出，肖战打出了百丈声名，在北京业内场吸引了圈内众多高层到场，有道是耳听为虚眼见为实，肖战的演技与星光征服了到场的所有人，如果没记错的话，不久后就敲定了《梦中的那片海》的主演，还有上汽奥迪的签订也与话剧有关，除了郑小龙之外，藏海传的另一个噱头无疑是男主角肖战，作为当下的顶流小生，肖战就是行走的流量密码，拍一部火一部，尤其是古装剧从来就没失手过，不过《陈情令》到《玉骨遥》，肖战扮演的角色要么是潇洒正义的少年郎，要么是仙气飘飘的禁欲系师傅，无一例外全都是正派角色，而这次他将要在新剧中上演极致的反差感，还是挑战这位备受争议的反派汪藏海，一时间都不知道该激动还是该生气了，从角色简介能看出来，新剧里把汪藏海塑造成了洁癖傲娇的俊美谋士，凭借肖战这张脸要来演绎并没有什么问题，只是这种洗白反派的角色真的能演出口碑吗？不禁让人在心里打了个问号，不过肖战演反派不算什么，最让人接受不了的还是女主角的人选，那就是孙怡，相信很多观众跟我一样想破脑袋都没想到孙怡会跟肖战合作，两个人从气质到咖位压根就不对等，而与董子健离婚后的孙怡看起来也不像是能跟其他男演员有什么 CP 感的样子，完全联想不到她与肖战同框时的场面，更何况孙怡的条件也摆在这里，她的五官在内娱小花中并不靠前，古装扮相也是平平无奇，很难有惊艳到观众的地方，近两年来她的资源差得离谱，与张云龙搭档山河之影，给周也做配出演未有暗香来，作品品质也相当一般，而且动不动就参加综艺节目，尤其是情感类综艺，然后在节目上以过来人身份博眼球，立那种独立女性的人设，无非是消耗婚姻所剩无几的红利罢了，但如今孙怡却突然接到藏海传这么一张大饼，实在想不通郑小龙到底看上他什么，如果是剧本里需要这样的形象存在，那更是让人对该剧期待不起来了，当然除了孙怡之外，该剧在豆瓣上还有李弘毅的名字，没错，就是那个撞脸成意的演员，李弘毅的古装造型在《少年歌行》里就让人见识过了，只能说扮相很好，下次别扮了，而且他的演技在同期小生里也排不上号，曾经还试图报考北京电影学院，结果二试没有通过，无缘科班，好家伙，能凑齐这么离谱的班底和阵容，从另一个角度来看，藏海传还真是有一种不顾观众死活的独特感，电视剧可以接地气，但是不能接地府，藏海传要想出圈很容易，
肖战加郑晓龙的名字，注定了该剧会将热度牢牢拿捏。不过眼下消息皆为网传，具体信息还是要以官宣为主，希望剧方能谨慎选角，认真对待剧本吧。不知道你心里的女主角